估计不大，别担心，一切小心点啊。嗯。嗯，好酒。哎，亲王，我们中原曾经有一位大将，名叫辛弃疾，他一生打过无数的胜仗，也做过无数的好诗啊。不过他的诗，我最喜欢的一句：“葡萄美酒夜光杯，欲饮琵琶马上催。”好诗，好诗。辛大将军，我们十分的熟悉，就是他侵占了我们西域大片疆土。哎，你说错了，不是侵占，是收复。哎，收复，哈哈哈哈哈！你们汉人真是巧言善辩。只怕将来得天下的，不是靠书童，而是马背和弓箭。我要你们准备的大菜呢？正在准备中。嗯。今天真是一个高兴的日子，我依照我们达里比斯族的传统，为各位准备了一道丰盛的大菜。哎，好啊！哎，我胡铁花一生啊，这个好吃好喝，中原的各式菜我都尝过了。哎，亲王啊，今天不知准备了什么样大菜？说来话长，这在我们沙漠里，大多数的时候都是天寒地冻的，做出一道菜来，才出锅而已。就已经凝成油脂，等菜上了桌以后，菜肉汁已经变成冰柱了。不要说原汁原味，就连入口的机会都没有。所以我们的厨师就发明了这道菜，我保证待会儿你们吃到嘴里的时候会烫掉你们的舌头。啊，哎，有趣有趣，我今天一定要试一试，饱饱口福。亲王，为什么要用这么隆重的菜式来款待我们？你们都是当朝女皇的贵客，哦，尤其是楚兄，当年有恩于我国。我们达里比斯族人向来最讲义气，最重视朋友。圣您要离开的时候，还特别交代我要好好照顾各位。哼，孔至圣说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最可怕的是自以为是好朋友，实则是最阴险的敌人，防不胜防。对，就像江湖上常说的一句话，最大的敌人也许就是最亲近的朋友。哎呀，这个世界上根本就没有朋友，也没有仇敌，都是亦敌亦友啊。我看大家都有点喝醉了。上菜。哇，这就是我们招待最尊贵的客人，或者是庆贺最隆重的节日才会特制的大菜。哎，天王，这不过是一只烤猪吗？拿刀来。啊，这更令人惊讶的还在后头呢。啊，还有惊讶的？哎，快快快快快来看！哎呀，哎，啊，哎呀，还有一只鸟哎！此蛋名为吉祥蛋，向来都是献给最尊贵的客人。哦，今日若是吃了这枚吉祥蛋，必定百病去除，延年益寿，大吉大利呀、啊！嗯，哦，哎。
哎，老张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哎，为什么只有他一个人有带啊？哎，胡大哥，我也要吃啊。你喝醉了？没醉了。君王殿下，我看再喝下去，大家真的出糗了。谢谢你的盛宴，我看我们先走了。那既然如此，我也不便强留。来人呐，送客。我要吃饭。你醉了，我们走了。我没醉。谢谢你啊，我们先走了。真的是喝醉了。楚大哥，哎，小青，哎，怎么搞的？醉了呢？好酒啊！哎，这那么久没好好的喝了，哎，痛快！哎，真是希望天天醉，天天醉啊！哎，你是真的喝醉了？哎，不是。外面跟着我们的人走了没有？走啦！哎，好险啊！哎，那颗蛋呢？你是不是真的把它给吃了？我？嘿嘿，我哪那么傻？啊，不是在这儿吗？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啊？当初我也是没有察觉，但是老臭虫他正要吃的时候，我总觉得不大对劲儿，所以我就银针呢偷偷的扎了一下，发觉到针头上有点黑，我心知不妙，趁你们不注意，我一把抢过来塞到我嘴里，好在你聪明啊，拉起我就走，否则我现在就到阎罗王那去报道了。那这个蛋里面到底有什么？哎，我们来看看。毒针，好厉害！猪的肚子里面放鸡，鸡的肚子里面放只鸟，鸟的肚子里面有蛋，蛋之中藏了毒针。真亏他们想得出来，幸好是胡大哥你，不然楚大哥可能早被他们陷害了。看来我的猜测是没错。长木哥想杀人，既然他们都这么明目张胆，那我们干嘛还留在这里？圣灵公主走的时候怎么说？他叫我们一定要等他回来。会不会公主跟长木哥有同样的心思，想要谋害我们？圣灵不是那种人，不过我们还是要小心提防。如果我们要走，就要趁早。不行，沙漠地形复杂，气候又不稳定，我们人生地不熟的，就算我们走出达里比斯，也不见得能够走出这大沙漠。但是万一查木河他发现他的奸计没有得逞，再来谋害我们，那怎么办？明的他是不敢的，暗的嘛，我们小心提防就是了。楚大哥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才会好？楚大哥，老寿虫啊，这次你可比我对得快吧？想不到他武功失了，酒量也退了。胡大哥，楚大哥他醉得很厉害，我们今天晚上要小心地保护他。哎，胡姐啊，我看不如这样子，为了小心提防，从今天开始起你也不要一个人睡，你干脆搬过来跟我们一块儿，大家彼此有个照应。
闪开！粉身碎骨哎！敢跟我作对的人就是这种下场。靖王，你死的可真惨啊！嗯？哦不不不，我说楚留香他们死的可真惨啊！谁在叫我？你们？你不用害怕，我们没死，我们是人，不是鬼。是，你们是人，不是鬼。哎。如果我没看错的话，你好像很失望的样子啊。怎么会呢？我见了各位，高兴都来不及呢。啊，是吗？亲王陛下，我有个很奇妙的感觉，自从楚大哥吃了你的吉祥蛋之后，就一直很不吉祥哦。怎么会呢？怎么不会呢？哎，你看这些，不就是证明吗？哎，不不不不不，这件事啊，纯属意外，纯属意外。嗯，哎，楚兄，实在是非常抱歉，只因为宫中的侍卫已经过惯了太平日子，所以疏于防范，才会造成今天的意外。哎，幸好楚兄还有各位福大命大，才能逃过此次的劫难。既然各位平安无事，那我就先行告辞啊。请，慢走啊。对了，楚兄，我有一个疑问，你不是已经武功尽失了吗？又怎么能制服得了这些刺客呢？对，我武功尽失了，但是我有这个，人为万物之灵，就是因为有这个。来，一点没错。不过有些人呢，就是有脑子不会用啊，就好比这是设计这次把戏的人，你说他是不是够蠢的？嗯，对，是够蠢的了，简直是蠢透了。看见我们的城堡了，呵，真是个好地方。前有大沙丘，后有沙弥山，前面还有这片大绿洲，难怪大家都窥视着达里比斯国呢。未免夸大了。不过我的皇宫里的确有几件汉室珍宝，凡是过眼的人，无一不叹为观止。那我倒想开开眼界。如果神医能医好我这个朋友，这些珍宝任你选取其一。真的？我绝不食言。请吧。神医，怎么样？那上神石，他的全身经络震断了他的心脉，破了他的护体玄气。这么严重吗？十分严重，一般人武器一入皮肉，早就死亡了，更何况他的心脉受到严重的伤害，要是血液受到毒气的侵害，那更令人担忧。那不是没得救了？不但没得救，一旦血液被毒气侵染，人就会缩成一团，直到血干肉枯而亡啊！那不是很可怕吗？更可怕的是，当他的皮肉慢慢死去的时候，而他的精神却还很清醒，就好像是活着的木乃伊。那么，医神医，您看，他的血液
是不是已经浸染了呢？从我刚刚把脉的感觉，发现到一股很强大的力量，时隐时现，可见他在患病之前是一个精力过人、思维清晰的人。他在用他的信心和精神的力量抵抗病毒的侵害，真是非常人所能及的毅力。也就是说，他非但没有放弃，还可以战胜他。可惜啊，他的毒气中得太深，所以以他个人的力量是没办法排除毒害的。这，那到底有什么办法可以把他治好呢？老实说，我行医办事，这种病症还是初次碰到。神医，无论如何，求你救救他。神医，请你尽全力。我们行医人最怕遇到疑难重症，也最喜欢遇到疑难重症，我尽力而为。不过要你们配合。只要我做得到。好，我现在就开药方子。金霜十年整森一条，要白色的，剧毒蝮蛇胆一副，要成双成对的，熊胆一指，要雌熊胆，未成行鹿胎一个，冰山雪莲花十朵，要刚开过的，还有穿山甲一指，要没生产过的，这些东西要在三天之内给我找回来。是。如果三天之内没有给我找回这些东西，你们也不必回来见我。遵命。女王陛下的盛情，我们真是感激不尽。只要楚大哥用得着，再困难的事都办得到。啊，对了，我不在的这些天，你们过得还好吧？好，简直好极了。尤其是查木和亲王的那对丰盛的晚宴，我们真是毕生难忘啊。对呀，还有那一场精彩的表演，真是过瘾哦。就是，尤其是他那个猪生鸡，鸡生鸟，鸟生蛋这道菜式，那真是千古绝伦啊。烦劳二位看护楚大哥跟半山峰神医，我想休息一下。那我们告退了。告辞。女王找我来，不知道什么事。我不在的这些天，你究竟在搞些什么鬼？我备下羔羊美酒款待你的贵客，还特地让厨子烧烤了猪包鸡的传统大菜款待他们，我做错什么了？那为什么他们刚刚说话的神情似乎在暗示什么呢？做人真难呐。我对他们好也不行，竟然把我的一片好意当成了坏心肝。如此下去，我真的很难跟他们共处了。最近中原要我们进贡一批沙漠之宝跟药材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不如押这批东西进京，顺便也可以散散心啊。女王，你不是也很想去看看吗？不如我们一起去吧。现在我走不开，一来楚留香病情不明，二来中原局势动荡，我不能离开。好，既然你理由那么多，那我只好服从圣命了。另外，我也希望你借这次机会会一会那位昭明王爷，不过千万不要提楚留香的事。哼，我知道，我也不至于傻到去虎口里探头的程度吧。Thank you.
你这个时候离开，不是反而成全了他们吗？哼，我守在那里有什么用？一个人的心呐，是守不住的。如果半山峰治好了楚留香病，女皇芳心暗许，你岂不是陪着夫人又折兵，恐怕连王位都守不住了。哼，没那么简单。 我查木河身上流的是火神迪特拉的血，我宁可死，也不会让这个害人从我手上夺去一丝一分。奴婢誓死护卫亲王，亲王，您要想些计谋才行。这一次去中原，我早就打算好了。神医。 这已经是第三根针了。楚大侠受的内伤很重，所以他的武功全失。我银针下探三寸的目的是要解开他背封住的穴道，使其真气再度循环到他全身的主脉，这样他才能痊愈。如果解开了穴道，他的武功就能全部恢复了吗？还不行，还要用双修心法，还其南阳女阴。 他的本源力啊，这样武功才能恢复。双修心法，是一种邪术，听说有个妖女精通此道，不过此妖女现在已经下落不明了。那你说的不是等于白说，汉家空有一片希望。哎，你们既然不相信我，当初就不该找我来啊。我只是随口问问罢了。神医不要误会，无忌姑娘她也是心急如焚。我们都盼望楚大哥的病能快点好起来，所以急不择言。神医啊，请你见谅。要不是圣年女皇亲临，我根本就不会来这。反正医得好也是大夫应该做的，万一医不好，还犹如我半山峰的名誉，我这是何苦来哉？ 我只是随口说一句嘛，你又何必如此啰嗦？哼，既然信不过我，老朽告辞。哎，神医，等等，神医，对，哎，看他什么神医嘛，架子倒挺不小。我看他根本没有心思帮楚大哥医病，他心里惦记的是女皇的珍宝。没错，他总不至于把人治死吧？ 我却担心的是查木河，他那种人啊，才叫人心不安的。查木河他不是已经走了吗？听人说啊，他到中原去了。嫉妒使人增加仇恨。打从我们第一天来到达里比斯，我就看到他的妒火在他的心中燃烧，所以他一计不成又是一计，到黔驴技穷的时候，就会。 孤注一掷，不惜出卖国家和亲戚。这么说，我们不是引狼入室了吗？这要是真的话，那我们不成罪魁祸首了吗？所以，我们应该要尽快离开这里。 查木河拜见昭明王爷，秦王免礼，看座。谢座。不知秦王何时到达的？回王爷已经来了五天了。哦，有没有到处看看呢？有，这每天马不停蹄到处浏览呢。那感受如何呢？哈，真是大开眼界。那巍峨的楼阁。 真是巧夺天工，文化古迹，更是前所未见，市集热闹非凡，人民安居乐业，真是一派欢乐升平的景象。哈哈哈哈哈！秦王，您太会说话了。哈哈，哪里？这王爷您的威风是天下皆知，我等边陲小国无不臣服，今日特带来我国的土产，望王爷笑纳。 来进来。
打开。王爷，这些全都是珠宝和药材，另有黄杨百枝、梅花鹿百枝，以及骏马千匹献上。既然秦王如此诚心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请代我向女皇致谢。哦，对了，王爷，这女皇也向王爷问安。她一直很想到中土来看看，这不巧最近有点事给耽搁了。说起来，这件事跟中原内地也有些关系。哦，那莫非是草民流寇骚扰边境呢？哦，王爷真是智慧过人呐！不久前有几位中土人士来到我帮。哼，那些草民流寇杀了算了。哎哎，不，王爷，这些人绝不是草民流寇，他们个个身怀武功，绝技傍身，据说还曾经威震中原，雄霸武林呢、啊。你说的是些什么人？两男一女。说下去。他们自称来自中原，正遭人追杀。其中一个自命风流潇洒，高大英俊，现在正重病在身。目前三人无处可去，正滞留在我国境内。哼，你说的是楚留香？正是他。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。他们现在还在贵邦吗？我觉得他们可疑，特意留他们在我们城堡之内。怎么，王爷您认得他们？哼，认得，何止认得，我找他们找了很久了。哦，原来是王爷的朋友。哼，朋友，我们是老朋友了。那真是太好了，我正在为他们的着落发愁呢。这今日幸会真是由衷的高兴。我今日内就要返回西域，在此先向王爷告辞了。哎，亲王跟我一见如故，不如亲王留下来跟我共进晚餐，不知亲王肯不肯赏光呢？这太抬举在下了吧。哎，哪里话，像亲王这样的贵客想请还请不动呢。秦王，请。哎，请。秦王，请。请。秦王今天应该多喝一点。据我所知，贵邦人是十分好饮的。是，这倒是从来都没喝过那么好的玉液琼浆。哦，这个酒是用春天的第一场春雨，配上几十种花朵的汁液，酿制十年而成的御用酒。如果亲王喜欢，就带回几大缸吧。啊、哦，是是。汉中的女人，比不上西域的女人。哪里哪里，他们的皮肤个个白嫩，头发黑如墨，眼睛又如黑宝石一般呢。如果亲王喜欢，就带回几车吧。啊，这不可以。哦，你是怕女皇吃醋是吧？其实如果亲王喜欢，我可以招进天下美女供亲王挑选。如果亲王不方便带回去，我可以帮你养在宫里，以后
你可以常来玩吗？王爷如此厚爱，查木合受之有愧。哎，打从我第一眼看到你，我就觉得我们十分投缘，要不是血统的关系，我还真想跟你结拜成兄弟呢。血统不是障碍，只是查木合高攀不起。哎，哪里的话，我说的可是句句真心哦。好，既然如此，就以我们达里比斯族的结义方式来结拜为兄弟。好极了。现在我们的血已经流在一块了。对，从此我们就血脉相连的兄弟了。嗯，来人呐，这一只白玉豆价值连城，如果兄弟不嫌礼轻，就请收下吧。查木合在此谢过兄长。哎，以后都是一家兄弟了，不要讲这些客套。来人呐，换上好佳肴。是。原来我一直以为达里比斯国已是人间仙境，没想到天外有天。这一次我能够来到这里，不忘我今世为人了。哈哈，兄弟太客气了，今后只要兄弟高兴，我的功就如同你的一样啊。同样的，如果兄长不嫌西域简陋，也请去敝国看看玩玩。要去的，这一定要去的。不过贵国是女皇当政，不晓得她欢迎不欢迎呢？这个嘛，兄弟虽贵为驸马爷，恐怕也是受制于人，身不由己吧。达里比斯的皇位向来都是世袭，看来这辈子只能当个亲王了。哎，男子还有为人一世，应该成就一番霸业，如此的受制于人，恐怕日子也不太好过吧。是不是请兄长给小弟一些启示呢？既然是兄弟，我就不回避了。我想拥你为王，不知道你意下如何？那盛年呢？盛年，女人嘛，应该生。